20年前吧，景德镇有仿烧这个古代的用柴窑烧，我们讲说釉里红最贵了，超过20万人民币一件。因为这个东西以前是流行的，非常流行的一个东西，鼻烟壶。我建议啊，哪一个生意人有兴趣的话，可以重新再搞一个鼻烟壶。我希望里面有东西可以拿出来玩把玩，这样年轻人就会玩了。年轻人现在抽烟拿那个什么那个电子烟加 PP， 倒不如玩这个复古的这个好玩的多。大家好，我是郭光义，旁边蔡先生。我们这一集就是讲转变期再下来的康熙盛世的瓷器。那么康熙大家知道很长，在位有61年左右。转变期一般的标准是康熙20年之前到61年、40年的康熙盛世，旧翻新或者新创的，非常可观。从我说的一对康熙辛亥中和堂制的一个瓷器说起，因为这个也是古董瓷器里面有迷思的一个东西，所以这个因为我有这个器物可以做一个展示，会从这做开始啊。那么包括其他的一些青花、一些彩瓷展现给大家看。这个辛亥中和堂是康熙10年，我们前一集讲到转变期应该是到康熙20年之前都没有官窑，康熙10年、康熙11年、康熙12年3年出现，再下来就没有中和堂制这个东西。我也看了一些东西，包括这是一本书陆明华写的《上海博物馆》。它是清朝的青花的一个研究的专书里，青花釉里红。我比较幸运了，手上持有这一对，所以我大概可以讲几句话。我们研究了康熙呢，到了9年、10年慢慢稳定了。康熙他的阿嬷孝庄皇太后要他就是对他的祖先做一个祭拜。满清跟汉族一样，都是对礼节都是非常尊敬的。要拜没有东西没有官窑器，没有宝剑，所以那时候才特地去定烧这个所谓中和堂制。大家讲说做东西没有官窑的水准，那么我们以这个东西来做印证，好不好？这个是素三彩，主要它是有这个黄色的，黄底这是官方的，因为清朝定得很明确，能够有黄的是特别崇高。以前我不太相信，只是后来看这些资料，看的比较多，比较相信这个东西。里面装的是什么东西来拜神，我们就不知道，拜他的祖先不知道，就是里面肯定是可以装东西。那你看看它烧的怎么样？又脱落了，跟它的胎就脱掉，在我手上挑的，在我手上才脱的，就是20年前左右那时候脱了，所以表示那时候烧的档次不高。这个钮啊，它是断掉的，也是我的一个职员帮我做一个清洗的时候，不小心卡掉就断，所以它的胎土的连接、胎釉的连接非常差。这个底很粗，明末以来的比较粗的底都是这样不上釉的情况都是这样那火石红是特别明显的，就是一句话叫官搭民烧或者委托民间的窑厂，对，就官搭民烧的。然后可能付的钱，你那时候政府也不是很有钱，民窑可以烧很好的东西，但是为什么它烧出来的东西这个档次就是这样而已？再下来这一对呢？器型是完全一样，这个罐子我看也不多见这个罐子形态很少。你说它是将军罐也不像，不是将军罐你看看这个花纹这个是祠堂鸳鸯那么这个是黄底，那么这是鹿在山上跑。林小姐，这有那个普洱了，要对我对我你了。这两件东西很明显是康熙的东西。康熙的这种绿彩还有独特的色感，后代也仿不出来。这款是很明显康熙的官窑款6字2行款。那早期比较早一点的是3行款，那个比较算是中期，这个是应该中后期的东西。这样可能也叫做海棠型也可以叫瓜仁型果核果核从明朝开始一直到康熙、雍正、乾隆都比较盛行明朝的话，我看的最多的还是成化，大部分都是平的，没有钮这一件很特殊。那不过从它的青花来讲，它的青花是有除了这个蔗料，还掺了个云南的朱明料，所以它的发色比较翠蓝一点它的绿色
也是康熙的特有的颜色哈。那这件应该算是青花五彩用黑线做它的线条，这是康熙比较多的。但是明代的嘉靖、万历也是有的哈。康熙这个皇帝来讲，他在位61年，你要了解他的个性，他认为他是中国任何皇帝都不如他。明代能做的瓷器，他都会仿造出来，不管你成化的斗彩、宣德的青花、永乐的青花。所以说，在康熙来讲，他有做成化的鸡缸杯、落花流水杯，还有12花神杯。就是你家里有不是吗？你怎么知道？你上一次给我看过啊。10几年前在北京故宫，它的展示好像看到一件，就是这个很容易找到，是不是北京还有这么一件？因为一般的话，清宫制作的东西啊，它不会是单件，都是成双的，2件或者4件。彩绘的功力啊，或者彩绘的是比较现代化了。这也算是五彩的一种啊。那这一件是不是康熙的东西？是后仿的。这个瓶叫做曲阜瓶。康熙不是说把这个中国拿下来以后，还用很多汉人吗？像吴三桂这个还是赋予官职，对不对？但是他把这些汉人收降，这些汉人，就做了这个瓶子，每人送一个。他是暗地看你对我皇帝送东西，你不服气？如果说你给他随便丢到后不喜欢的话，那这个很大不敬，就是你不是真正的想臣服于我。它有康熙款，比较特殊的是加了双个把环，然后加一个提环，那么肯定就是为了实用器，有时候要出外或怎么样。跟以前我们展示的那个什么，我现在拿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以前我们展示过，这样提梁壶，它是用这个细藤条，然后里面是一个铜的，是里面是瓷器。这个把手是在清末民国的时候再加上去的。你认为这个可能是乾隆民窑？它因为它没有官窑的这种画风啊，还有这个青花，这个民间用的是很确定的，看起来是民间的，对，很高档的民窑。你看它的胎是老胎没错，但它画工都没有到帝王之气。我们讲官窑一定有帝王之气。对康熙青花一般有一点概念的人都会认为比较接近我的概念，就是可能就是应该是康熙的不会错，结果他是认为就是乾隆后仿。这个风格是仿康熙的，它难能可贵是因为它做成方瓶，在方瓶里面在烧窑器里面烧着就失败率很大了哈，稀有了哈，这件稀有。估计差不多什么时候？你清末啊，民国的东西啊，清末民国常常仿康熙的青花。这应该是民国的东西，因为这个以它的比这个还新一点，比它还新，对。现在你看的瓷器，去买瓷器都没有真的是瓷土烧的，都是化学加玻璃砂那边做出来，因为这瓷土很贵的。20年前吧，景德镇有仿烧这个古代的用柴窑烧，汝窑跟那个珐琅彩他们烧不出来，其他都可以烧出来。那平均烧出一件，我们讲说釉里红最贵了，超过20万人民币一件。康熙到后来啊，叫做国富民强，而民间能工巧匠或者是适应文人的种种的漂亮的东西，或者是把玩的东西啊，也越来越多。这2件也算精细，尤其这一件非常精细，画一个龙凤。他一定是富贵人家，这个一般来讲哪有一般小百姓能够做到？员外都用不起这个东西。这个是小药罐，在明朝成化是最多的。这个是海里上来的啊，刚刚那个是土里出来，这个是海里出来的，所以古物很多也是经历过这样的一个风霜，就差不多是康熙、雍正之间的东西了。因为那个青花画工啊，还有它的修胎的方式啊，小的印章的那种印泥的之类的。那么再下来，我讲这个2个鼻烟壶。鼻烟壶在中国应该是从明朝就有。明末哈，那么鼻烟壶应该是从西洋那边过来的，因为欧洲人呢比中国早流行一些粉、一些香料放进去，而且烟草一个洋玩意儿。我曾经在台北故宫看过一个展，专展鼻烟壶，他用一个字
士拿夫，因为鼻烟壶英文字叫做 snuff，S-N-U-F-F，snuff。鼻烟壶就是说明朝的末年的传教士把鼻烟带到中国来，呈现给皇帝。那个他们装鼻烟没有东西装，就小小的粉末状，中国人就把它装在小药罐里面。到清朝的时候是变成鼻烟壶，这个小药罐，盖子上面加个毛，加个小勺子，大部分都是象牙做的。比较便宜的用竹子做的哈。蔡先提到这个，让我有一个花想，因为这个东西以前是流行的，非常流行的一个东西，鼻烟壶啊，这样做，现在没有的东西，我建议啊，哪一个生意人有兴趣的话，可以重新再搞一个鼻烟壶。有啊，大陆有啊。非常贵，拿出来玩。不是，它是用玻璃做的，然后内绘鼻烟壶，那个不便宜。但是我的意思就是，不只是漂亮的壶子，我希望里面有东西可以拿出来玩把玩，这样年轻人就会玩了。年轻人现在抽烟拿那个什么那个电子烟加 PP， 倒不如玩这个复古的这个好玩的多。像这一对碗哈。我刚才用放大镜稍微看一下，它上面已经有那种就是被海水有腐蚀掉的一些釉光哈。那这就可以说是它是我们叫是海捞瓷。一般来讲，古董的术语上面不叫海捞瓷，叫出水，就像出土一样，一个叫出水的，这叫出水的。在中国文化局里面，只要任何出水的都属于官方的东西。当然，他没想到这个出水并不是在中国的海域里面出水，这可能在菲律宾啊，甚至有最早到埃及那边都有出水的东西哈。我刚才看了一下修胎、画工还有它的构图方面属于康熙的味道很重最早不会超过康熙后期，最晚不会低于这个乾隆，这样是一对的画的是亭台楼阁树上生花，是吧？这是什么？这是桃花，我也不知道什么花。